我是一个纽约的摄影师，我喜欢用镜头记录下来一切酷的东西。纽约是我梦想中的城市，我试图去寻找它这座城市最独特的一面，没想到遇到了它。Stay in New York. Some days 纽约的地铁早已化身为一种城市的文化象征。我不知道属于我与他的下一趟列车将开向哪里。But when my spirit is weak, you come to my aid and strengthen my soul.这个留给你。不要忘了。纽约，这是一座充满爱与惊喜的城市，它自由浪漫，时尚个性。这是我与他的纽约爱情故事，不知道下一段会不会是你的呢？